Hello， 大家好，我是刺客边锋，相信很多小伙伴应该已经关注了我。那么刺客今天呢，又继续为大家带来全新的一期干货内容。那么我相信啊，不管你是在校学生还是职场打工族，对于现如今的这个视频剪辑啊，肯定有着浓厚的兴趣。为什么呢？因为现如今啊，你如果说一点都不懂视频如何创作、如何剪辑，那真的是寸步难行。尤其是职场打工族，或者说呢，多多少少跟新媒体相关的一些工作岗位，我相信大家应该也都是懂的都懂。那么在视频剪辑的过程当中啊，有一类需求其实是最重要的，什么呢？实际上就是视频画质。这个我相信大家应该是有目共睹，对不对？不论你的创意有多好，不论你的这个对吧，拍出来的这种内容含量有多高，你的画面不行，你的画质不行，那你基本上就没什么人看的，对不对？也都是懂得懂，因为我们都是追求什么更好的观赏体验，我相信大家也都是懂得都懂。所以说呢，大家对于视频画质的提高，或者说修复，或者说呢增强，实际上都有着非常强烈的这种需求。尤其是我们有些时候啊，不论是你自己实拍的也好，还是你在网上去下载的这些视频素材、视频资源也好，绝大多数你都不一定能下到纯正的 4K 60帧的画质。比如说你们现在画面中看到的，我左边的这个呢，实际上原始的视频多大呢？只有32兆。然后呢，我修复了以后，你可以看到右边实际上就修复的效果。我们也可以给你们逐帧看一下它的整体效果。来，我们来逐帧来分解。来，你可以看到左边呢真的是惨不忍睹，是吧？右边呢真的是，对吧？简直不可同日而语，是不是？真的是这样的，你自己能够看到。我举个例子来给你们说，比如说右边的，左边的这个羽绒服的纹理是根本看不清楚的，对不对？包括它脖子上挂的这个东西你也看不清楚，但是右边呢真的是清清楚楚、明明白白，是不是？包括面部的表情、纹理这种含金量，我相信大家应该也都是4个字懂的都懂，对不对？我们再往前倒推也都是一样。你看，比如说它裤子上这个裤左边的是真的是朦朦胧胧的，我感觉就像眼睛就像是镜片上面蒙了一层雾一样的，看不清楚。但右边呢，你真的是能看得很清楚。包括它那个对面的车子你都能看到，对吧？车子那个车头灯，包括那个对吧，那个大缸的轮廓你都能看得非常清楚，但左边真的是什么都看不到。所以说这也是这款神器啊之所以强大的原因所在。那么它呢，实际上也都是我截止目前啊用过最好，尤其是在画质的提升效果上面最棒的一款神器。而且你这个看得更清楚了，比如说左边它这头盔的位置看到没有，真的是朦朦胧胧看不清楚。但是右边呢，你发现没有，头盔不仅是高光的部分、阴影的部分，全部都是什么明明白白、清清楚楚，真的含金量真的不是一星半点，知道吗？所以说这个工具的使用哟，这个地方更明显，看到没有？左边是什么？完全看不清楚啊！这左边看的什么？看的是一种悲伤，是不是？右边看的是什么？是惊喜。什么叫惊喜？来感受一下。那我刚才你看，我就真的是逐帧带你们去分解啊！我把它拉大一点，镜头要拉大一点，这样的话我的逐帧的效果会更好。来感受一下。那你就注意左右之间的对比，能看到吧？右边那种高亮程度，你看这一张是最明显的。它甚至什么连光影都给你修复了，这个含金量很高的。你自己看这个头盔金光灿灿的那种感觉，左边呢真的是暗淡无光，是不是？同一个画面，同一帧的画面就有这么大的区别，真的是对吧？叹为观止。而且大家注意哦，我现在生成的或者说我处理的效果呢，实际上还只有 4K， 它的这个软件工具最大支持 8K 分辨率，哎呀，甚至可以怎么样自定义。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你可以做出10K 的画质出来。哇塞，那真的是对吧？懂的都懂。我觉得对吧？千言万语已经到这里，我基本上我都不需要再重复了。来感受一下。那尤其是这个，其实也看得很清楚。左边呢真的是朦朦胧胧，一点都看不清楚，我连它的五官都看不清楚。但是右边呢，何止是五官，我连面部的纹理，包括它的皱纹我都能看得清清楚楚，对不对？包括左边这个老鹰是吧？这个地方这模模糊糊，右边这个好清楚啊！包括这个汽车的这个尾灯这个地方，左边的根本是不一样的，就连对比度、明暗度都有很大的差异。你比如说这个树，对吧？左边这个真的灰不拉几的，右边真的是好清楚。所以说呢，也都是懂的都懂。那么大家应该也都能看到它的效果。然后呢，我再让你们感受一下它们之间的容量大小的对比。比如说左边这个呢，实际上就是我下载出来的这个原始视频的一个就是容量大小，你可以看到很小，37.8，
它的分辨率呢，实际上就1920×1080，就是常规的1080的这个分辨率嘛。然后呢，帧率是非常之低，看到没有？只有24帧每秒，这是真的是太 low 了，是吧？但是你看我生成以后的效果，来感受一下，同样的长度啊，这个全片呢应该是3分18秒，这个我当时处理了多长时间呢？30分钟左右吧，差不多是这样的一个时间。这个呢主要取决于什么？取决于你电脑的性能。比如说你的 CPU 很好，显卡很好，那你处理的速度就会很高很快，是这样的一个点。大家可以看到它的分辨率呢，实际上就纯正的4K 60帧的分辨率，那帧率这里也都是有目共睹，含金量基本上你们通过这里基本上都能够明显的感觉到两者之间的差异，是不是？尤其是这个地方啊，我当时对比的时候，我真的是惊呆了，你知道吗？那这个地方是最明显的，你们自己感受一下，左边是不是模模糊糊的？左边甚至还有什么动态模糊、运动模糊，这个根本看不清楚。而右边你发现没有？它的纹理、它的皱纹，包括它头上那个高光的位置都非常清晰，非常的明确，对不对？包括对面他站的2个人，那戴眼镜的这小伙，对吧？五官轮廓各种都非常清晰，左边这个根本看不清楚啊。所以说呢，它的含金量也都是什么有目共睹，没什么说。而且呢，这里呢我做演示的部分呢，实际上只是预览了其中的10秒。这里呢你可以全部预览就比较花时间啊。正常情况下，我建议你们就预览就是10秒以内吧。10秒以内的话，大概1-2分钟就直接预览好，然后你就可以通过这个预览确定这个效果是不是你要的。但是呢，其实我跟你们讲啊，刺客今天带给你们的呢，实际上就是我已经是亲测了很久，而且呢，能够适用在所有领域、所有视频的这种参数，来给你们感受一下。那么默认导入的视频呢，实际上就是1920×1080，就1080p 嘛，对吧？懂的都懂。然后呢，我输出多少呢？其实我可以输出8K 的，但是这里我只是会给大家抛砖引玉，我这里设置是4K。然后帧率这里呢是可以调节的，最大呢支持120帧，这个我跟你讲，那真的是影视级的啊，专业影视级的120帧。什么是120帧？大家都知道，你看漫威复仇者联盟，那就是纯正4K 120帧啊，这不用讲的。那每一帧都可以拿来做什么？做壁纸那种，我跟你讲，就生成出来没有10个 G、20个 G 的，都基本上都不是事啊，懂的都懂。正常情况下呢，我们就4K 60帧就可以了。然后怎么选？增强稳定这一项不要勾选，为什么？增强稳定你要勾选了，我跟你讲，你没有几个小时你生成不出来。所以说是这样的一个点，我真的是按照这个最高能效比给你们去做推荐啊，参数推荐。那增强稳定这项不要勾选，但是去除运动模糊这项一定要勾选。你们刚才也都看到了，不论是刚才那个就是那个基本上就是那个动作的那个环节，对吧？就比如他刚才那个对比的时候，但模模糊糊在运动过程当中，那个实际上这个功能呢就能够去除在运动过程当中产生的模糊，这个非常重要。你想让全片达到一种非常精细的这种效果，一定要勾选什么？去除运动模糊。默认呢就是它的 AI 模型呢就是默认就只有一个，就直接使用这个就行了。然后呢就是这个帧间差值，这个呢默认的不用改，但是注意复制帧这里替换这里一定要把它取消掉，它默认是勾选上的，默认是这样的，我们要把它取消掉。为什么？我跟你讲逻辑啊，为什么要取消？复制帧什么意思？复制帧呢就是把所有相同帧的位置呢以同样一个画面来进行填充。但是如果说你勾选了这个复制帧替换的话呢，它就会把一些常规或者说相似度很高的全部都会用原始的内容去填充，这是不是我们想要的，对不对？我们要的是每一处都藏着惊喜，每一处都藏着什么精细，相信大家也都是懂得都懂。最后呢就是这个叫应用增强，这个是关键中的关键。默认几项呢都不用调节，一共是3项啊，一个叫逐行扫描不用改，然后呢这个叫增强 MQ 不用改，最重要的是参数这里默认它是自动，一定不要用自动，别问为什么，问那就是信仰。这里我们一定要选择的是什么？是手动。然后呢具体就是下面这4项参数非常重要。第一个呢就是修复压缩，你们按照我就是画面中展示的，直接把修复压缩拉到80，非常重要。第二个呢就是这个锐化，按照我图示拉到70，然后呢消除锯齿和去模糊，这个其实很好理解，拉到80。这个什么叫消除锯齿呢？实际上你玩游戏应该知道，为什么游戏当中有一个参数叫抗锯齿，很多人会拉到4倍，就是 4x、8x、16x、32x， 这是什么？这就是4倍、8倍、16倍和32倍，
这是同样的逻辑，大家能听懂吧？消除锯齿和去模糊直接拉到80不存在的，然后恢复细节这里呢直接拉到多少？拉到50，会拉到中间值，不要拉太高。拉太高的话呢，第一，你的处理时间会加长。而且呢，第二呢，就是可能有些地方的过于清晰，能听懂吧？我们要让整体的画面达到一个相对平衡的一个状态，所以说呢，尽可能恢复细节这里拉到50，然后这还没完哦，最重要的是下面这里，就是这个齿轮这里点开之后呢，这里设定的是你输出视频的参数，这是非常重要的环节。输出的类型不用讲，肯定是视频。然后呢，编码器这里选择 H264，这是常规的编码，不用讲。阴影轮廓用它默认的高就行了。然后比特率这里选择是静态。然后呢，这个比特值呢选择什么？选择60。然后音频模式呢选择复制。然后呢，格式不用讲，肯定选择 MP4。全部设定好之后呢，点击右边这个下拉箭头，选择什么？输出为。然后呢，点击这个叫输出为，然后指向到你想保存的路径里面去。是这样的一个基础用法，大家千万不要搞错啊！是这样的一个基础用法。这样的话呢，基本上你就慢慢的等待就可以了。但是呢，在生成或者说在输出处理的过程当中啊，记得要开启相应的工具，并且开启全局。为什么呢？因为这个软件啊，它并不完全是本地处理，它需要连接对应的服务器，从服务器里面下载相应的 AR 模型，以 AR 模型修复画面当中的所有的模糊的点。大家能听懂吧？所以说你在使用过程当中，第一是必须联网的，而且呢，必须要连接上它的服务器，就像你们玩一些游戏啊，就你必须要连接它的服务器是一样的逻辑。所以说我说的大家应该能理解，对不对？比如说你玩一些基本上所有小伙伴都在的那种服务器的话，你肯定是需要开启的，对不对？所以说呢，这里头是懂的都懂，就不需要过多展开了。那么题外话也就不多说了啊。这里呢也给你们实际感受一下我生成以后的对比，两者的对比，给你们看前10秒啊，因为我只生成了10秒，来感受一下。这个不用讲了吧？含金量应该都是有且只有4个字，懂的都懂，对不对？左右对比是非常明确、非常清晰啊。后面我就没有生成了，主要是这个下面紫色的进度条，进度条以内的是我已经预览生成的，再往后你可以看到基本上是一样的了啊，再往后基本上都是一样，我这后面就不演示了，基本上就很模糊了嘛。那这里实际上都是能够看到有明显的差异，尤其是这个地方啊，就是羽绒服这里是最明确的，所以说呢也都是懂的都懂。那么题外话不多说，今天的这个工具呢，不管是这个本体，还是说我今天设置的这个参数啊，最后要讲一个细节，刚刚忘说了，就是你的所有参数设置好之后呢，如果说你想下一次导入其他视频，或者说去增强其他的视频的画质的时候，你还想沿用这个参数怎么办？很简单，在这个右上角有个预设，看到没有？点点点，这里面选择什么？创建新预设，就是把你当前设置好的所有参数新建一个模板，就是建成你自己的模板，能听懂吧？比如说我这里呢，实际上就是我建成的模板，当然前面这2个是我测试的，最后的确认无误的就是这个啊，就是这个模板，我已经把它预设好了。那么我下一次在使用的时候呢，我只需要怎么样？只需要把目标的视频，然后勾选到相应的模型，然后直接怎么样？直接输出为，我就直接搞定了，很省事，很简单。而且呢，你们也都看到了，比如说我的电脑3分18秒的视频，实际上它的处理时间呢只需要30分钟啊，是这样的一个细节，所以说也都是懂的都懂。当然，如果说你的配置比我好，比如说你动不动就已经是14代了CPU， 动不动就是4090这样的显卡，那你会更快，也都是懂的都懂。那么题外话不多说，今天的这个超级干货也是同步的分享给到大家，不论是本体还是说参数的设置图，我都会一并给到大家。那么也都是懂的都懂。那么相信看到这里啊，很多小伙伴对刺客今天的这个超级干货必然也都是懂的都懂。那么在此呢，也是呼吁大家能够给刺客更多的支持，更多的鼓励。那么何为支持，何为鼓励呢？老朋友们一定是懂的都懂，新朋友如果不懂没有关系，记得给刺客素质3连，就是最大的支持和鼓励啦。那么更多的精彩，更多的干货，我们也是明天晚上同一时间继续在这里，我们不见不散喽。